2当前有一个姓吴的查甫人，伫木信区的军馆内底参加游击赛，过程中伊的头壳互拍到了后，因为现场无医护人员，伊送病院了后脑死死亡。姓丁的馆长即马是互依照过失致死罪起诉，昨开庭，也毋过这个馆长无要回应。若死者的家属是强调讲，因绝对袂和解。为什么比赛的时候没有设置医护人员？对媒体追问被告的姓丁的馆长，拢无讲话。2年前，伊伫新店一间拳击俱乐部来举办友谊赛，不过比赛现场并无设置医护组。比赛过程中，一个姓吴的查甫人头壳互大力木掉，互拍倒伫涂骹。落场了后，身体无爽快，送医急救，最后宣判脑死。结果馆长控告过失致死。只是草率这样做一个检查，就让他去比赛。我觉得这样子，你看像我儿子这样就走了，对我们是一辈子的遗憾。法院12日开庭审理，家属无得接受一条少年性命就能死去，要求法官予伊一个公道。由咱拳击好手才伫巴黎奥运摕金牌，教练讲，这几个国际拳击比赛一定以选手的性命安全是重要考虑，无可能无设置医护组，而且是像耳仔以上、后头壳，也个头壳碗、颔棍处拢属危险的部位，是袂使共攻击的。就是顺着耳朵，然后你身体一直到腰部这个位置之前都可以打，耳朵以后就不能打，就是头后脑就不能击打。国际赛的话，国际总会就会有一定的要求，像这种近身技击类啊，国际也会要求的比较严格。又高雄的道场也包发生格斗赛有选手互拍一个分区倒伫涂骹，送医不治的案件。对着这个私人举办的比赛，是不是严守拳击，也是格斗的比赛规范？对选手家己有签切结书，是不是都免负责任？引发讨论。符合正常比赛规则底下的伤害，我可以承诺说这样我可以接受。但是如果是超出比赛规则的，这个呢不能够因为签了这个生死状，我就主张说我得到被害人的承诺，免除刑事责任。我觉得这样是不行的。把最高司法官的律师讲，切结书是不是合法？伊是不是合乎公共特殊加善良风俗？那违背当然是无效。尤其距离比赛已经超过性命权的保障，有爱护刑事加民事的责任。记者综合报道。